有些游戏体验，还没杀着人呢。把对面对面敌人一枪穿墙给我打死了，我懵逼了。对面敌人玩个游戏他妈的不好玩。我操！挂哥，挂哥，我能买挂吗？你这什么挂啊？我操，这么牛逼，还低头走道的，我操，这么帅！我他妈是不敢冲了，操他妈逼的，这他妈走吧，完了得挂逼打不过。我操！上呀，防眼了，上呀！都是人。无敌啊你啊挂不真有人在修这情况吗？没想通太哎呀梁浩，你别想了呀，你也是个挂屌他妈挂逼，我操，你挂我不在休闲转呀，我操你妈的，我知道你是挂，你开着闭眼的呀，我知道能转你们看第一名的视角啊，对面第一的视角看一眼，看一眼知道了啊，那他妈就纯狗才会在休闲转，你们看一眼就知道了，我没说你转，但我知道你是个挂呀，十一个人爆头率100%，你说这不见鬼吗？我们需要一个那个打架都是中国人，我们这边四个，你们这边四个，我们这边一个，这把五个挂，跟你说查的，我也要查。封神之战跟我没关系，我们关在兄弟知道吧，我看得见，我所以说我知道你是挂，我一开局我就知道你是挂，你自己不是吗？我没说我不是啊，告诉我在哪里查的，那你说什么妈的个逼的外挂卡了呀，我知道我就觉得很快乐呀，你这么好还在逼逼什么，有什么我知道我就很快乐呀，我怎么了，哎你不服你要打我呀，你不服你来打我呀，简单买了，你不服你来打我呀，我操，哎你不服你来打我呀，哎呀兄弟，你们狗叫什么呀，他妈的有本事来关皮撞一撞行不行啊，他妈天天狗叫，哎你不服来打我呀，你急啥急，你看你们又狗叫了，他妈的能不能来关皮撞一撞啊，休闲玩什么呀，休闲假身都没有，天天狗叫，妈的个臭逼，这个 SSR00 靠你亲娘，你娘那个血脉逼，急别急呀，他们内卷了，他们内卷了，我操，内卷起来了，哎别急呀，别急，打个游戏不要急，哎呀，你们对面的不要狗叫好不好啊？很烦啊！打个游戏不要急嘛，真的是急啥嘛？那确定呀，那个实名叫实名这么变化了，叫什么良好好的亲爹，你要用你家乡的方言来骂我吗？我操你妈的！妈的臭逼！你妈了个逼！你看了你这逼样子，我操你妈的！你是窝囊废吗？啊！你妈了个逼！你怎么不说话？你说话你狗傻子！妈的！你开挂靠人良好，你之前你全都死，准备被他撞死！你娘了个逼！我操！刚刚问过对面五个挂，我们这边一个。妈的，我还有大草。跳一样。好吧，踢了吧。封神之战，只要他妈踢一次岩铁就得死。妈的，个逼的外挂，靠你娘！哎，踢了，你把你们那边踢了，你们那边三四个，我操！他娘的又穿墙给我打死了，我无语了，梁浩屁啊，梁浩你娘那个逼出来脚架，梁浩把对面那个逼，我是你爹知道吗，梁浩哪爹，我哪爹，吓人家，你能不能说普通话呀，我操你妈的，你妈那个逼杀你开挂有理由了，操你妈，我们都是你爹，不要说了，开挂狗，人家死梁浩人家邪逼，这没玩过游戏根的，你是傻逼吗？你说什么勾巴我都听不懂，这里有你十个爹，你是哪里来的勾巴呀，我操你妈，我是你爹啊，你是哪里来的勾巴呀，我是你爹，
我得点。我们这里有你十个爸爸。我得亲点两号，你要那个反弹，反弹，你要那个笔反弹，就是反弹。两号，操你妈，两号。笑死我了，他妈对面。小辉，给我打死啊！小辉姐，给我打死对面的。大哥加油，大哥加油！我们来保你，小辉辉哥，辉哥打来好，站着跳。下包下包，往在 B 下包，在 B 下包。你下你下，我守我守。梁浩，你又来找爸爸了，梁浩。啊，我是你爹，你这个零杠零杠八，你怎么逼话这么多呀？哎，我就你这个91840373，我操你妈！操你妈！你这里，你是9184031375。我也亲爹，呀，你妈，你妈，我弄爹，你妈没毒，性命各种病，知道吧？咕噜叫，要不是要不是我画，要不是我画的。大哥干得漂亮，小飞机大哥干得漂亮。Let's go！ 我操，哎，原来我操屌啊！总共没迹象，总共没迹象，延误小飞机，总共没迹象，延误小飞机，总共没迹象。走过没迹象，过来掩护掩护小辉姐，掩护小辉姐，给小辉姐踢走。现在打 B 走好了，掩护小辉姐，掩护小辉姐。哦，小辉姐没了。B 啊，打 B 啊，阿宝去 B 啊。可以下包，可以下包了。把包先下来，我们守包，他妈的对面。这现在天二都是挂，他妈就被穿墙穿死了。就自瞄一下，他妈索罗猛的一逼，我操！我跟你讲，咱就只能往 B 冲，知道吧？对，再往 B 走。因为这个人醒时候走的明显，而且游戏还有人歪吗？游戏还有人歪吗？牛逼！我操！哎，我们这边两个大哥，我们两个大哥，废物呀，真废物，两个跟我玩假神，对面开枪了吧？两个大哥，两个大哥，屌，保他们，保他们。走 B 啊！走 B 啊！走 B 啊！走别走，有挂，走别走。挂那边有挂 ，B 有挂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哎，没事，可以走，可以走。他那边站下来，站下来。逼空，逼空。Rush B，Rush B。B 连占领了 ，B 连。下包，下包。我们家来人了，我们家来人了。来了来了，快跑！我他妈就是穿墙穿的，我无语了，我操你妈！什么样的游戏？
真是废物呀、啊！真是废物、啊，真是废物、啊。没事没事，炸弹已经炸了，炸弹已经炸了，赢了！真是废物呀、啊！牛逼！风险站，哎呦我操！漂亮，杨浩靠你亲娘的妈都休命了！真是废物呀、啊，梁浩，梁浩真是废物，梁浩他妈，梁浩全。大哥，大哥下中路，他们不敢去 B， 然后我们去 B， 然后大哥再来 B 就行了呗。你们就下包，去 B 下包，我们下的。对，好的。对啊，然后我们下完包，然后大哥再从中路过来。我们帮大哥开视野就行了，看对面人在哪就行了。好的。机枪掩护，我是机枪，在后面啊。你空的。垃圾。他刚刚不说是空了吗？他守着闭门。过来救我，大哥！我不行。哎呦我！废物！哦，白万死了，我救了。就闭门这里，闭门这里要有好几个人同时一起跳过去，然后他可能连狙他们。等一下，等大哥把那对面的人闪了。中路一，别中路一块冲啊，然后保护一下下包的。拿包的，来，一起跳过去，一起跳这个门。我来帮你，那绑呢？我来帮你当子弹。小野，你跳。求你爷爷了，我打。下包。一起跳，他那个不知道打哪一个的，知道吧？不知道打哪个之后就开始来。我操，你看都挂逼了，屌啊！梁浩，你妈死了！垃圾参数，垃圾参数！他妈队友也骂他，对面也骂，真是傻的。